其实今天如果是出生并且生长在东部地区的大学生啊，我觉得在大学四年当中无论如何应该花一些时间去真正理解中国的西部到底是什么样，这才让他能够完整的一个中国概念有更深刻的理解，也能增加他作为一个中国人的责任感。这种东西融合，我觉得其实也是很有意义的啊。我觉得对今天的大学来说，不要以为北京、上海、深圳这就是中国，其实中国是一个幅员非常辽阔，而且其实发展程度差异非常大的一个地区。 Thank you.